大家好，我是 YouTube 频道热门娱乐新闻163的主持人，很高兴再次见到您。订阅频道，这样您就不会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这是今天的新闻。王一博热烈 cos 奥特曼跳街舞，大风车厉害，粉丝魔法打败魔法。王一博真的是用魔法打败了魔法。大家都知道，王一博最近复出，和黄渤合作的嘻哈电影《暖暖》已经在杭州开拍了。电影热血沸腾，讲述了老嘻哈舞者丁磊、黄渤是遇见年轻的丛林人陈硕，王一博是丁磊骗陈硕加入自己的故事舞蹈团。舞团里有云高手，性格各异，与陈硕碰撞出不一样的火花。陈硕热情追梦，期待有机会上场，却发现丁磊邀请他另有目的。可没想到，我们 B 团时期的王一博不仅去跳街舞，还肩负重任，变成了拯救地球的奥特曼。王一博在电影《火爆》中的路透牌曝光，我们的叶波居然在电影中出演了奥特曼。这就来看看，果然是为了电影啥都可以的王一博呀。重点是王一博居然还穿着奥特曼服装跳起了 breaking， 而且还是他以前很少做的大风车动作，居然让奥特曼跳了街舞，这本身就超酷的好吗？而且拍摄这天气温高达30多度，但据说王一博就穿着这么不透气的服装，戴着头套，打了30多次的大风车，真的是超敬业无误。随着王一博奥特曼上了热搜，不少网友也 P 了王一博和奥特曼相关的 P 图。当中最出彩的肯定是王一博的奥特曼宇宙。王一博一早就在 cos 奥特曼经典动作，最有型的应该是谢允带着一群奥特曼拯救世界。还有 N 年前粉丝 P 图居然神预言，我们耶布真的是最奶的奥特曼没错了。而这次 cos 奥特曼也让粉丝回想起王一博最出圈的一次 cosplay， 那就是在乐华年会上 cos 了蜘蛛侠。所以如何用魔法打败魔法，那就是用王一博的奥特曼打败王一博的蜘蛛侠了。